Lady Go！下雨。哦，老爸，我可以出去玩吗？可恶啊！怎么这么快停雨？也出去玩喽。嘿，这就是世界跳泥坑冠军的跳法，呵呵呵呵呵呵呵，真好玩。我感觉到了杀气。哦，小猪崽子，你跟我把鞋穿上，小心我剥你皮。知道了，老母猪，真烦人。嘿，我脱。呵呵呵呵呵呵，希望等下没有人来捣乱。呵呵呵呵，靠，真准！哪来的垃圾？快回去你的垃圾桶！我是叫你滚去别的地方，不是叫你穿鞋啊喂！呵呵呵，你笑屁呀！快滚，不然我就要叫警察了。在这之前，先跳泥坑。